今年雪季正式拉开帷幕，我们家阿果今天给我订了一身比较扎眼的衣服，是不是怕我在雪场跑丢了？哎呀，被人夸了，穿你的衣服好看，主要身材好。哎呦呦呦 ，It's me and Fiona, my dear Fiona, Lucas, Hello, Faye, Fiona and Amy。可怜我们的小 Heidi， 这么可爱的小 Heidi 被我们扔在酒店了。Heidi 要明年才能跟我们一起滑了。每次滑雪有一个不太愉快的过程，就是我跟孩子们都会很快滑下来，然后我们家 Amy 领导就滑得很慢，慢悠悠的，慢悠悠的，所以他们在等妈妈的时候就会有点 bored， 就会有点无聊。你看这个人还振臂高呼的样子，我正在说他们等你等得很无聊。Fiona, love you, love you, love you。我们一家，或者是说我们这个粉红大队，今天在雪场已经被人夸过不知道多少次了。刚才又有个人跑过来说，特别喜欢你们这身装扮，好开心。哎，我们刚才又被人夸了，我们刚才又被人夸了，又被人夸。我们三个人。Where's my umbrella? Where is it? Pretty much always down the mountain. You didn't see my poles hardly move at all, right? So that's what we're thinking about. Separate from here to here and let your legs.Do the turning while your shoulders are ready to go down the mountain. Yoo-hoo! Hello, Lucas. I'm in there. Oh, no. Wow, 进步好大呀！吃完午饭，下午场继续。陪给我陪好怎么陪啊我们家我们要平时点一个这太壮观了粉红大军被所有的人称赞所有人见到我们都说太亮了这衣服买的太成功了是的不行了那啥明年不用明年不用再换了啊不换 了、啊、三个选手然后就设计个那个 team logo 来着可以的可以的设计个 logo 它的中文叫啥麋鹿、啊、麋鹿麋鹿有这么大猪吗好像是哎呀哎呀才三点多钟我们就已经滑不动了好累呀、啊、好久没滑了刚回到雪季的时候就会这样对所以
我们还有时间在这里，所以我们先回去了。vlog 继续，滑雪只是我们 vlog 的一部分。今天这个衣服被人夸得很爽啊！啊，谢谢。我们是一个 pink 组合 ，pink 大军。OK。哦，我的天哪！我现在只想瘫在床上，什么都不想动。但是看了一下，我有59封邮件要处理，工作还得继续啊。没有，电话里有人找你。今天因为我们订的时间比较久，订了12天，所以我没有办法在同一栋楼里面。我们住的是身后这栋楼，那现在去之前我们去年住的楼。我拉萨买了一个很好的装备，可以放松我们的疲劳的腿部的。你为什么拍你自己的时候不用0.5，把你的脸拍得好呢？哦，是吗？0.5。你看一下，你整个都是你，而且你还头还露了一半。啊，对，真好。OK， 我家领导纠正我了。我今天整个 vlog 全是在手机上拍摄的，对，所以视频质量会差一点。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过去住的这个楼，他买了一个什么样的装备呢？买了一个就是 NBA 球员用的那种，整个腿放进去罩着，然后可以帮你按摩的。嗯，漂亮的圣诞树。我们晚上下个圣诞节抽一天来我们最近的家，给我们布置圣诞树。你这是邀请人家来吗？你这是叫人家来看活儿？这是我很大的一个兴趣。OK， 只要吃顿饭就好了。我这个视频发出去之后，好多人都要跟瓦拉萨做朋友了。还有没有这样会策划会组织的朋友，说给我来一打。我有一年也去了熊熊家，帮他们搞那个圣诞树。我挺喜欢。你一会儿可以看一看。请进。哇，好熟悉啊，这是我们之前的户型。跟你们讲一件 crazy 的事情，看到这个圣诞树了没有？这个圣诞树是瓦拉萨邮寄过来，然后他开车带过来的啊？你不是邮寄过来的？啊，树是我在 Amazon 买的，邮寄过来。哦。然后下面的那些东西是我个人的collection。Crazy！ 看这个满满的，节日的氛围感有没有拉满？然后我们还秘密策划了一些圣诞 party 上的活动，给孩子们一个完美的回忆。我们滑雪要不忙这个过节嘛，对吧？对，生活就是需要有这个仪式感。仪式感。其实是因为就是实在不好意思，老是在圣诞节都不让孩子在家过节，老是拉着他出来滑雪，然后心里有一点、啊、要赔偿一下，对吧？哦，这是那个吗？这是那个装备吗？嗯，我这么大。对。来，你先。我不想先。我想看看是什么样的。哎，那你先吧。好，我先吧。老公，如果你们看过那个 NBA 的球星他们用的那种打完比赛解除疲劳的装备的话，其实就这种。因为我们要拉练12天，所以我还是一个很负责任的一个男生，对不对？你不只是拉练，还做好了一些后期准备工作。我还帮你们把那个什么的按摩啊、药膏啊，然后那些洗澡啊，那些都给你们备了一份。绝绝子，绝绝子。哎，帮我包。我来试验一下，体验一下。你看我们耳湾有那个崩贝斯篮球馆吗？那个用的球场的那个地板就是 NBA 级别的，就跟 NBA 球馆的地板是一模一样的。然后今天还可以再尝试一下 NBA 球员的这个康复装备。老公，你那个裤子是不是有点厚？可以吧，应该。我不能再脱了，再脱就拉链一定要拉到。哦，对。哇塞，这明天不滑那个30个mile，这对得起这个装备吗？啊？那也变的，对。这个，哎呀，是，这感觉我像滑雪运动员一样。你是专业级的，对啊，不要怀疑自己。啊，没有，我们是技术还没到专业级，是装备先。技术是菜鸟级，装备是专业级。哦，开始充气了，充气了。从上面开始，就一格一格的充气。OK。而且这个感觉戴起来也很方便，是不是？这个盒子是控制器。哎，那个挺好的。看这个是控制器。不大，我知道，就是这个大，这么大嘛。对。哎，开始感觉舒服了。就是一个这么大的盒子，
我觉得弄的时候还没感觉的舒服，可是我因为我妈是每天都做运动，然后她就跟我说是 有真的感觉到那个。这哪里买的？哪里都有吧，也是二姨啊。不用讲了老婆，这肯定要买一个。你平常又不运动，如果打完篮球我也可以放松一下。对，可以。那卢卡斯可以每天击剑完了放松一下吗？哇，简直就是对小孩说不太好。哦，就看了。那就是买了给我们俩用的。对，明白了。 Nice， 哇，舒服，现在就感觉舒服了。这个比按摩舒服。为什么？因为它就是它每一个地方都挤压到了，对，它很紧，就是它的技术其实是说是 increase 那个 blood circulation，所以你的肌肉会没这么累，就你就是凉水那个凉水压的那个就充气，哦，跟那个原理是一样的。突然间，对，嗯，哎呦，舒服舒服舒服。因为我平时也有去蹲那个深蹲嘛，撸铁，所以腿很多时候是很酸胀的。这个东西必备，必备，必备。对，按摩椅不舒服，按摩椅那个东西顶着你不舒服。按摩椅它没有，就是真的按到位的话，对，没用。颜色，你们选一个细，一个是细的话，嗯。30分钟，我直接快睡着了，好舒服。后面有人在排队，不然的话我就再来30分钟。来，有30分钟过得还挺慢的。哎，你还可以，那我可以继续，不用再换了，换人了。如果太爽也不要叫出来 ，OK？ 我会忍住的，那个血在崩崩崩那种感觉。你这个枕头，你是准备睡了吗？你？我准备要不要叫你？随便你吧，你回去抱着孩子睡。那太好了，哎、我。而且我感觉他好像有一点在把我的腿就是那种你知道中医里面不是有把它拉长吗那种感觉，嗯，因为他在帮我拉长，是不是因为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有点长。我们这个说好的滑雪视频怎么变成好像直播带货了？但这个东西真的很好哎，700-699，值得入手。上一集视频里面最后结尾的那个平安符没跟大家解释啊，因为Bonasa 这连续几个雪季都受伤了，所以这次雪季特别请大师帮他做了一个平安符，开过光的，确保雪季平安。再加上这个恢复腿部疲劳的装备，哎，今年的装备真是杠杠的。我